我记得，中华民国112年11月8日，地点23洞45991191洞6，奇美西南14.8海里，时间洞拐5公。那个前方有2艘大陆渔船并靠，前方有2艘大陆渔船并靠。 现在大陆渔船已经分开了，免去拖步啊！听到无？老大，马上停船哦！船老大，马上停船哦！有听到无？船老大，马上停船哦！注意哦，注意哦！马上停船！船老大，马上停船啊！有听到无？马上停船！停船哦！停船哦！马上停船哦！快！马上停船哦！好。 等下，等2个控制好，咱救啊！等下。我一直。船老大，马上停船！艇长一位艇员已经过去，试图控制船老大，因为该大陆船还在蛇行。老大，马上停船！ 出来吧，停船了！等下叫我注意哦，迄关键会出哦，所以扣的时阵注意哦，要打好。现在该船已停船，艇长已经控制船老大，该船已停船。 本艇于本日8时执行海上联合侦巡勤务，于奇美西南14.8里发现2艘大陆船舶与我国经限制水域并靠，即实施鸣笛广播，命令陆船停船受检。该2艘陆船分开河窜，蛇行，拒不停船受检。本艇随即强靠登检其中1艘陆局运补船，查获船上既有8名船员。 初步量测体温均正常，无发烧或感冒症状，且未发现有牛、猪肉制品。经了解，该运补船载运300公斤渔获，已实施海抛，后续将送往金马环分署第7爱巡队留置室隔离调查。